哥，你看这时间也到了，我呀该去上班了。好帅。哥，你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又咳起来了？是不是身体哪里不舒服呀？哦，好帅，没有，我呀就是觉得在家闷得慌。哥，这段时间啊，我公司里啊比较忙，你等过两天啊，我闲下来我就带你啊出去逛逛。行，好帅。哥，你看你身体不舒服，你呀在家什么都别干。你要是有什么事啊，这轩轩在家，你照顾他就行了。轩轩呀，行，哥知道了。哥，好帅上班要迟到了，你赶紧啊让他去上班吧。是啊，哥，那我啊该去上班了。行，好帅，你去吧。行，轩轩，这哥说在家里闷，这实在不行，你就带哥去楼下转转。哥，你怎么又咳起来了？哦，轩轩，没事，我呀身体有点不舒服。不舒服啊？等一会儿我去给你拿点药。行了，豪帅，你看你啊，上班要迟到了，你赶紧走吧，这家里啊有我呢。那行，这哥就麻烦你了，我啊先走了。行，赶紧走吧。好。你咳什么咳呀？你是不是又想告我的状呀？没有，轩轩，我呀就是身体有点不舒服，这嗓子啊有点痒。还身体不舒服，你装什么呢？这几天我都看出来了，这每次你弟弟去上班，你就在这儿咳嗽，什么意思啊？你是不是感觉我对你不好啊？你个废物，什么都干不了，只会拖累我。轩轩，对不起。对不起？你对不起有用吗？这整天在我家吃我的、喝我的、住我的，你怎么不去死啊？一分钱都挣不了。轩轩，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再怎么说，我也是好帅他亲哥。你是他亲哥，又不是我亲哥，让我伺候你，凭什么呀？轩轩，我不求你能伺候我，更不会麻烦你，但是以后你能不能少打我点儿？想让我不打你，别让我看见你呀！你赶紧去死呀！你看看你这腿也动不了，吃喝拉撒全部都让郝帅一个人照顾着，你呀只会拖累你弟弟，你也不看看，要没有你，我跟郝帅我们两个的日子该多好呀！这我跟郝帅都结婚这么多年了，到现在还在老家住着呢，在城里买套房子都买不起，都为什么呀？不都是因为你吗？我现在房子没有，这连一辆车都没有，我现在连孩子都不敢要，怕要了养不起，不都是因为你拖累的吗？我现在都不能看到你，看到你我都来气，我会不打你。你说郝帅怎么能摊上你这样的大哥呀？真是倒了血霉了，我怎么也能摊上你们这一家人呢？你个废物，你活着干什么呀？只会拖累我们，你怎么不去死呀？你死了倒省心了。我天天打你，你难解我的心头之恨，你知道吗？轩轩，别打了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拖累了你和郝帅。你知道就行，以后啊，给我少惹一点麻烦，更别想着跟你弟弟告状。你要是跟他告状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行，我知道了，轩轩，我肯定不会给郝帅告状的。行了，这我打你啊，也打累了，我进屋休息会儿。我告诉你，别打扰我，今天啊没饭吃，想吃自己弄去。轩轩，哥，你坐在这儿冷不冷啊？啊，没事，坐在这儿不冷。哥，这饭呀我做好了，等会儿轩轩啊起床，让他把饭给你端过来，你吃点饭。
行，郝帅，哥知道了。哎哥，你这咳嗽还没好呀？这轩轩没给你买药吗？哦，轩轩，他给我买药了，我呀喝着呢，过2天就好了。啊，那行哥，你吃着药我就放心了。那没什么事儿，我呀先去上班了。哥，那我先走了。郝帅，怎么了哥？啊，没事，你路上注意安全。行，我知道了哥。轩轩，你醒啊！郝帅已经把饭做好了，你赶紧去吃吧。等吃完饭，你呀给我拿2个馒头就行了。怎么还想吃馒头呢？我告诉你，你今天啊连水都喝不上。这刚才啊我在屋里都听到了，郝帅走的时候你也想叫住他呢，是不是又想告我的状呀？轩轩，我没有。还没有？没有？你刚才是什么意思啊？还在这里装咳？咳什么咳呀？轩轩，我真没有装，我呀真的嗓子不舒服。还不舒服？我看你啊，今天就是欠收拾，看我今天怎么收拾你！轩轩，我让你不舒服，装！我让你使劲装，还装不装？轩轩，我真没装。还给我狡辩，看我今天怎么收拾你！让你给我狡辩，让你给我装，我让你想告状！轩轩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你别打了行不行？我不打你，你知道给吗你？你给我过来吧你！看我今天不收拾好你，我让你告状，我让你告状！哎婶儿。郝帅呀，你这干啥上班去啊？对，我这是去上班。郝帅，你看，我这有话也不知道该说不该说。婶儿，你这是什么话呀？咱们呀都是邻居，你有什么话你就直说。要是我能帮上忙，我一定帮。郝帅，不是我的事，是你们家的事。什么？我们家的事儿？婶儿，这我们家能有什么事儿啊？你看看，你这每一次上班走呀，我从你门口过的时候，我就听见呀，你媳妇儿在打你哥。我媳妇儿在打我哥？这不可能吧？这轩轩不是这样的人呀！那可能我听错了。你要不相信呀，你可以回去看看呀。这……郝帅，那没啥事，你去上班吧，我走了。这怎么回事啊？不行，我得回去看看。我打死你个废物！让你拖累我们，我打死你！干什么呢？郝帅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哥，我怎么回来了？我要不回来，还看不见你这样对我哥呢。郝帅，你听我解释，不是你看到的这样。解释？还解释什么呀？事实都摆在眼前了，你在狡辩什么？对，我就是打他了。你看到了又能怎么样呢？谁让他拖累我们的？轩轩，你还有没有一点人情味啊？这咱哥的腿为什么变成这样？你心里又不是不清楚啊？要不是咱哥一把把我推开，那现在坐轮椅上的那可是我呀！那又怎么样呢？他救的是你，又不是我。反正我是不会再养着这个废物了。行，那既然如此，你呀就给我滚出这个家，永远就不要再回来。郝帅，你说什么呢？哥，你什么都不要再说了，我已经决定了，我呀是不会再和他过了。行，郝帅，你竟然为了一个废物要和我离婚，行，你别后悔。轩轩，还后悔？我后悔娶你这样的女人。郝帅，你这是干什么呢？你知不知道你带着我这个累赘，好不容易才娶来
哥，你别这么说，这当年要不是你救我，哪有今天的我呀？行了，我意已决，以后啊，就算我打一辈子光棍，我也不能不管你。郝帅，哥，什么都别再说了，你刚刚你伤到哪没有？走，我带你去医院看看。哥没事。走。